好，大家有没有发现哈？你看三庭不标准是吧？有的是下面短吗？有的是中间短，或者两头短，总感觉这鼻子这一段很长是吧？都有不一样的啊。那还有呢，横的方向呢，这个五眼的这个叫成功率很差，是不是啊？有的到两侧之后容不下一个眼睛到外侧，有的呢中间太短，只能缝个纽扣，是吧？那光一个从这个大板块来说哈，我们这个三庭的比例，那你想，如果上庭额头比较短的话呢，那额头代表什么？我再重复一下哈，之前讲过，而这次没有讲。上庭也就是大约额头这一段，通常代表着祖先、父母，还代表着夫妻宫、财运、兄弟、个性，就大概这样子，很多内容了吧？所以，当我们这个额头的这个高低的这个距离哈，如果比较窄，你想会意味着什么呢？大家学的时候呢，还可以根据，你可以了解对方的学历。如果我是发现呢，学历比较高的人，额头这里就宽，就上下的这个宽度就比较宽。情商比较高的人，两侧比较宽。容易找精神科医生咨询的人，是两侧比较窄的。你这个不是五眼吗？你看这已经长了两个眼睛，两个眼睛中间要容得下你的一只眼睛，这个长度。先说中间这一块儿，在面相学中叫山根这一段，这两个眼睛中间的这一段叫山根。如果这个中间这一段比较宽，盛得下眼睛，还可以再盛下一点什么东西，就是比一个眼睛要宽。大家想，这人的智商会不会更高啊？其实都没注意过，这个山根的这个距离比一个眼睛的宽度更宽，智商会怎么样？我觉得这一块与智商有关系啊。智商、个性都有关系，想知道吗？好。如果山根这个宽度超过了你的眼睛的长度，也就是比较宽的话，我们说都是通常来说哈，通常来说，智力会偏弱、偏低。那返回来说，如果这个山根的这个长度哈，比你的眼睛要短一点儿，是你的眼睛的0.8、0.7，更距离小一点0.5，那是半个眼睛长这个宽度。那这个个性是什么样的呢？智商什么样的呢？首先说智商高不高？这也不高啊，太宽了，智商不高。太窄了呢，会不会智商更高一点呢？
你会不会智商压缩了？就在这里。好，会有一种个性，叫做计较，就特别容易生气。因为他专看小事儿，他想不到什么大事，这小事特别计较，也不是好智商。所以一个是智商不高，并且容易计较，中文叫斤斤计较，或者叫这翻译不容易哈，叫做尖刻。你让我解释尖刻的时候，我也挺难解释的。什么叫尖刻？比如说我们一起工作，我们觉得，你就反正你如果穿衣服没有规定，洗澡没有规定，工作只是说你基本工作做好了就可以了。比如说你是个设计师，你找你的顶头上司看了你今天的设计，顶头上司说还可以，能过关，就是能用。如果我是他的董事长，董事长也来看说还可以。但是如果你也是有一定的权利的人，说让你看一下吧，那个麻烦事就来了哈，你总能找出一个毛病来。那因为很多事情没法说是好事还是坏事。那现在就是大家会说，有人能挑出毛病来，这是不是就是好事呢？不是。无论一个机构的完善性，还是比如说照相机本身的完善性，你不能等我的研究通透到能够到宇宙飞翔了，我才可以出这产品。只能叫不断的卖旧产品，再研究新产品，不断的提升，不断更新，对不对？等于把产品线也建立起来了，这也符合一个事物成长的规律。但是遇上斤斤计较的人，他就说不完美不能出，我要力求完美。到什么时候完美到什么程度呢？到死他的产品都出不来。所以有很多你看到这个叫智能手机时代，有些手机公司就倒闭了，他希望寻求最完美的手机设计，结果等他做